各位，这里是李璐。这两年其实大家对于抗老护肤确实是越来越重视了，很多宝宝呢也在这个上面是下足了功夫，所以那眼周肌肤哈，确实是在抗老护肤当中最最重要的一刻，因为眼周的肌肤是最薄的，所以它一旦出现松弛啊或者细纹，你整个人看起来确实就会比较显老，而且没有精神。所以呢，我对于眼周肌肤的紧致度是非常非常重视的。但是嘞，我又看到身边很多的朋友在生活当中有很多不经意之间的动作，导致眼周的松弛加速，还有出现细纹的现象，我就非常慌。所以以下动作，如果你们也在做的话，请立刻停止。第一，眼睛不舒服的时候用手大力的揉搓。第二，卸妆的时候用卸妆棉在眼睛上来回的揉搓。第三，用眼部仪器的时候来回的使用，甚至擦不够眼霜和凝胶。那以上的三点呢，都是对待眼周太野蛮导致的，所以平时呢，我们一定要温柔的对待眼周肌肤。还有，如果你对眼周保养不当，甚至说不会保养眼周肌肤的话呢，也会让它随着胶原蛋白的流失慢慢变得松弛，也就是不擦眼霜，或者是用不正确的手法擦眼霜。其实我前两天做了一个小小的调研，就问大家在选眼霜的时候比较看重什么，是品牌还是成分还是某一个功效。我发现很多时候大家可能是不会选，也不知道是哪一款更适合自己的眼周情况，甚至哈，还有宝宝跟我说自己不擦眼霜。我在二十出头的时候也是这么想的，但我只能说敬你是条汉子，看你几岁会后悔。对于眼霜的诉求呢，不外乎就在于眼周的黑眼圈、松弛、细纹还有浮肿这几大问题。其实呢，只要我们在选眼霜的时候看一下它大概的一个主要成分，就能知道这个眼霜它最主要的功效是什么。比如说含有视黄醇，也就是 A 醇，它是针对松弛和皱纹抗老效果是最好的。咖啡因主要是针对去水肿和黑眼圈的，还有玻色因和胜肽也是负责抗皱和抗老。那 VC 衍生物呢，是可以提亮眼周的。从效果上来说呢，视黄醇的抗皱、抗老、抗松弛的功效啊，是公认最好的。有很多市面上主打抗皱或者是抗松弛的眼霜都是有这个成分的，比如说934的视黄醇抗皱精华，还有 HBN 视黄醇眼部精华、穆拉德视黄醇眼部精华，还有资生堂悦薇纯 A 小针管眼霜。其中呢，纯 A 小针管它主打的是纯 A 醇，那它比普通的 A 醇衍生物效果是更好的。但是呢，因为它的化学性质相对来说不稳定，很容易氧化失去活性，这就对品牌的保活技术有非常高的要求。所以我们看到市面上啊，还是用普通的 A 醇和 A 醇衍生物会比较多一些。前几天也有一条留言是说，感觉自己用到的眼霜去皱或者紧致的效果都不好。其实我以前也是这样的想法，因为很多眼霜它就是主打自己啥都行，结果就用下来没有什么特别的效果。后来我自己真的就是用到纯 A 小针管，才感觉到自己眼周的情况好很多，眼下的细纹会变淡，而且整体更紧致一些，眼周肌肤素颜的时候也看起来不会那么暗沉。纯 A 小针管的主要成分也就是纯 A 醇啊，它就是资生堂专有技术生产的，可以补充胶原蛋白和透明质酸，可以让眼周肌肤呢看起来更饱满、更紧致，还有淡纹。它的包装呢就是属于这种真空的单向管头设计，是只出不进的，所以呢它就可以保持住纯 A 醇的稳定性、高活性还有安全性。还有一个成分呢，就是抗老复合植萃 VP8， 它是可以提亮眼周的。它的质地呢就是像这种有点像乳霜的一个质地，属于非常非常保湿的，但是它一点都不黏腻，而且就延展性很好，很丝滑，不用担心说会闷什么脂肪粒啊之类的。其实它的整体质地还是挺好吸收的，你看真的是不油，但是是湿湿的、润润的那种感觉。当然除了要会根据自己的眼周情况来选择适合自己的眼霜以外呢，怎么涂眼霜也是很重要的。网上我相信大家看到各种天花乱坠的涂眼霜方法可能会记不住，然后我就分享一个我平时就觉得最简单并且完全不会出错的一个涂眼霜方法。首先第一步，把眼霜可以挤在我们的指腹，然后轻微的做一个预热揉搓。第二步呢，把它点涂在我们的眼周，好，再用指腹轻柔的按照一个方向把它们推开，然后像到了太阳穴的位置可以按压一下，眉下也可以按压，就是在眼周呢可以做一个按压，这样的话你的疲劳感其实会消失，眼睛也会更有神。那最后一步呢，就是用你们的手掌覆盖在眼周，用手掌的温度稍微促进一下眼霜的吸收，完成。整个步骤的重点呢，就是轻柔轻柔
再轻柔。如果你们手上也有些眼部仪器的话，整体的操作也是一样的。首先第一点，一定要轻柔，不要来回的去揉搓，顺时针也好，逆时针也好，一个方向就可以了。用仪器的时候呢，眼霜的用量或者眼部精华可以是正常用量的一倍左右，这样它的效果也会更好。好啦，那看完今天的这一期视频，大家如果对眼周的护理还有什么疑问或者问题的话，也可以随时留言给我，我们可以一起来探讨一下。那希望各位一直都可以有一双扑闪扑闪的迷人大眼睛，拜拜。